After over 20 years of sharing her knowledge on how to live a balanced life while pursuing a spiritual path, Supreme Master Qinghai continues to dedicate her time and effort to uplift and enhance the life of all beings. In recent years, she has written and published 3 animal books, The Dogs in My Life, The Birds in My Life, and The Noble Wilds, to introduce humankind to the magical world of animals. Motivated by her unconditional love and overflowing compassion for our planet and all of its inhabitants, Supreme Master Qinghai continues to selflessly accept invitations to share her insights and wisdom on a kinder, nobler, and more loving way of life at gatherings with our association members, symposiums, radio interviews, or via video conferences and the like. On December 13th, Supreme Master Qinghai accepted the invitation to be the guest of honor for the Celestial Art, Glorifying Earth with Heavenly Beauty, book release event in Shihu, Formosa. Celestial Art is a new book that features Supreme Master Qinghai's exquisite art creations, along with excerpts of her profound spiritual teachings. Local dignitaries were invited on a special tour of the Shihu Center in Formosa, or Taiwan, where Supreme Master Qinghai had left her ingenious works in the form of the Nectar River, Mountain Caves, and the Rainbow Garden, a unique children's playground. The guests included Mr. Lin Zi Mu, an instructor of the Office of Student Affairs at National Zhongxing University, Ms. Sun Lan, general manager of Shengcheng Broadcasting Company, Professor Zhang Yihan of Donghai University, Mr. Hong Junguo, director of Tree Leaves as Instruments, and Ms. Zhang Yuanju, director of the Calligraphy Association in Taipei County. We now invite you to enjoy the video conference with Supreme Master Qinghai at the premiere of the Chinese edition of Celestial Art on December 13th, 2008 in Shihu, Formosa.谢谢你，我们真的很开心。上帝保佑，谢谢师父，好看的，师父你也很美，好看的贵宾，嗯，师父，我们很高兴今天能够和您做这么难得的天意新书发表会连线的机会，一同庆祝，也谢谢师父慷慨与我们分享您宝贵的时间。我也很高兴看到大家。 谢谢各位来参观光临，辛苦了。OK， 你们自己做自己节目吧。大家好，欢迎各位贵宾、各位女士、先生们，今天一同参与天意人间彩印西湖的活动。 今天是青海无上师，也是我们最亲爱的师父，他的一本新书《天意》的发表会。在这本书中，集合了师父这20几年来的智慧之语，以及许许多多超凡的艺术创作。同时，这也是西湖创建20周年庆的活动。对于师父创建西湖作为大家修行的地方，我们深深的感谢。 对于我们而言，这是在这世界上最美丽又祥和的一个地方。这个美丽的西湖道场是由师父和我们的弟子
大家用双手及爱认真的努力的灌溉了20年，才有今天这么漂亮的一个地方。所以在每个地方我们都可以感受到师父满满的爱心及关怀。西湖也是师父大多数艺术作品创作的园地，这也就是为什么天意新书发表会会选择在西湖的原因。谢谢你师父。谢谢，谢谢师父。不客气，不客气。大家欣赏就好。对于这位多元艺术家以及人道主义的灵性导师，接下来有一段简短的介绍。师父，您就是真善美，您就是艺术。任何东西经过您神奇的一触，每样东西都活了起来。一颗鹅卵石，一朵花，一份陶土，一种颜料，无不闪耀着法喜。谢谢您带来天国的艺术，装点人间。用真善美为我们的生命上彩。今天在这个很特别的时刻，是我们西湖道场创建20周年，我们非常高兴能够在这么美丽的、这么天然跟环保的道场里面，跟我们最亲爱的师父一起来庆祝师父的新书《天意》的发表。接下来，我们来为各位介绍贵宾。当然，最大的贵宾哦，是我们的最亲爱的师父哈。那接下来呢，在我们 Formosa 这个部分，我们的贵宾也一一跟大家做一个介绍。首先我们要欢迎的是中华民国文化总会副秘书长林敬德先生，欢迎。师范大学及华范大学美术系，也是前华范大学美术系系主任黄直阳先生，黄直阳教授。黄教授，欢迎您。第三位是在艺术方面推动非常不遗余力的一位前国策顾问，同时也是艺术鉴赏家，黄昭渊黄先生。接下来介绍的是资深艺评家郑方和老师。再一次欢迎各位贵宾啊，跟我们一起在这个地方庆祝天意的新书发表会，欢迎你们。在今天的盛会中，我们有一个很特别的表演节目。师父在年轻的时候就是一位有名的诗人，他曾经说过，诗歌是爱的语言，可以连接世上不同种族的人，可以消除所有的疆界、信仰以及种族的不同，可以连接世界上所有的人，让大家在爱、互信跟和谐当中团结合一。接下来表演的节目名称是 When You Said You Love Me， 当你说你爱我。这首诗是师父创作的，收集在《天意》这本书中。我们特别邀请到江建军先生谱曲，并远从蒙古诚挚的邀请到国际知名歌唱家纳明金小姐，伴随着我们的同修舞者一起演唱。同修舞者身穿着师父亲手设计的天衣，非常的特别。让我们一起欢迎接下来的表演 When You Said You Love Me， 当你说你爱我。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他们。
真是太美了，是不是表演得非常好呢？让我们再一次以热烈的掌声谢谢他们，太美了太美了。在这个晨曦的早上哈，那在这么绿意盎然的地方欣赏这么优美的舞蹈及歌曲，真的觉得就像是在天堂一样。 Can we keep this magic moment?这美妙的一刻能否永远长留呢？启程吧，去那时光永驻、爱情历久弥新、感情永不止息的地方。透过这首优美的诗歌，我们所有的人好像都重新回到了天堂的美丽时光。师父，谢谢您，让我们透过你的诗作，能够以音乐、舞蹈及歌唱的方式来诠释内在的美丽境界。师父常说，他创作的灵感都来自于天国，所以将它称之为天国美丽的艺术品。接下来，我们有特别为《天意》这本新书制作了一段短片，想让大家了解对于青海无上师创作的历程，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天意的这部短片。谢谢，谢谢各位，谢谢武功，谢谢歌星。红尘万土灵花开，天界艺术人间来，
河边一颗颗平凡无奇石子，彩笔巧思换衣装，变作一群快乐可爱缤纷，每一颗都成为独一无二的喜悦。小小竹片五指扇，画上银河、日落、禅意与幽默，谁看了都会心一笑。You have to have time for yourself to think, to be yourself again, to be within yourself, to develop your inner quality, to remember your inner quality. Like an artist, very leisurely person, very loving, stress-free, then you can give.艺术也可以在忙碌生活中找出空隙，随处开出惊艳花朵。如此灵光乍现的创作，源自于内在灵性泉源，涵括建筑和庭园设计、采石、采扇、油画、天衣、天饰、万岁灯、歌曲、厨艺、诗词写作、摄影。青海无上师曾说，每件作品的灵感都来自天国。我认为像我这样平凡的人，不可能创作如此美丽的艺术品，完全是来自天国的灵思，所以我们称之为天国美丽的艺术品。青海无上师用爱来美化世界，从未受过艺术训练，艺术才华却跨越各领域，在全方位的创作中展现。As you know, the découvrant the vérité, notre beauté et nos vertus intérieures. Alors, même.Dans ce monde physique, même ce monde physique aura plus de temps. Il sera plus beau et nous percevrons la vérité dans ce monde d'illusion. Car en suivant l'ombre, nous pouvons trouver la réalité.建筑师认为根本无法设计施工的三层狭长阶梯基地上，手持雨伞在地上信步画出河道，三天内率众亲手赶工筑成甘露河，浑然天成山水庭园造景，不论从哪一个角度来看，视线都能构成一幅美丽的图画。人的确可以改变自己的生活环境，用我们的创造力美化世界。Il est logique que si nous voulons apporter le paradis sur la terre, nous devons vivre comme les êtres du paradis, c'est-à-dire vivre dans une façon harmonieuse en respectant la liberté et le droit de vivre de chacun.十年前的西湖道场所在，一片荒山荒尘，飞沙走石，草比人高。如今，绿意盎然的西湖道场本身就是一个艺术创作生命体，充满青海无上师的灵光巧艺，人与万物和谐共享。他的灵性启发，创作出西湖道场美与天堂气氛。
收录了历年来青海无上师的艺术创作，书中生动阐述创作的缘起、过程及灵感来源，带领读者赏析意涵深远的作品，并首度公开珍贵设计手稿。作者亲自命名此书为《天意》，将天上的美好与真实意象带入人间。书中所呈现的天堂艺术，并非遥遥相对的艺品，而是躬行实践的高雅生活方式。作者无上师将艺术生活化，将生活艺术化，以天堂的美辉煌人间，与世人分享《天意》一书高雅浪漫的天堂意境。真的是天堂艺术人间来，天堂艺术人间来。从刚刚的短片当中，我们看到师父源源不绝的创作力，极富变化的创作手法及表现风格，每一种创作再在突破传统艺术的框架，运用许许多多不同的媒材，实在是令人激赏。接下来我们邀请到两位贵宾与我们一起做艺术的分享。首先我们先邀请到师范大学以及华范大学美术系教授黄直阳先生，特别以创作爱为主题与我们分享他看过《天意》这本书之后的感想。欢迎黄教授。欢迎黄教授。欢迎欢迎。敬爱的师父，亲爱的来宾，大家好。你好。今天非常的荣幸有这个机会在这么神圣的地方能够来推荐跟分享这一本非常特别的、非常优质的一本创作专辑，名为《天意》。这本创作专辑让我们阅读了以后真的十分的惊讶，里面包含了青海无上师各类的创作，从平面的绘画、立体的造型，到整个空间的设计，乃至于时尚各种设计，包罗万象，丰富多元，让艺术家身份的我们呢都感觉到非常的汗颜也非常的惊艳那尤其呢，其中更令人惊讶的是，据我们所知，无上师从来没有接受过相关学院的专业训练，却能够有这么多丰富多元的一种创作成果，真是不可思议，真是不可思议。谢谢。那我个人的感悟是，也许这种成果不能用头脑来思议吧，也许是一种需要用心灵来感悟，才有可能有这么丰硕的成果。那么进一步呢，也让我们体会到，那艺术的创作也许不能依赖只是理性的认知，还需要更多感性的、心灵的一种灵感的来源。而这种灵感呢，也是艺术家终其一生在追寻的一种很神秘的力量，但是总是若即若离、捉摸不定而在这个《天意》的专辑里面，却让我们体悟到，原来灵感来自于天国的灵思所以刚刚我们在这个投影片里面有一段话，我个人也觉得非常的感动我再附送一次无上师曾经提过，每件作品的灵感都来自天国。我认为像我这样平凡的人不可能创作如此美丽的艺术品，所以我们称之为天国美丽的艺品。于是呢，这件作品这一本专辑
就让我们重新再去思考什么是艺术，什么是艺术的书籍，重新开展了我们对艺术的视野，也重新让我们定义什么叫艺术的丛书。其实它是非常丰富非常多元的啊，也许我个人认为这是一种艺术觉醒的时代的来临。谢谢谢谢。其实呢我们就很多的作品抽样来看就以绘画的作品 来说，就技术上来讲，其实这些作品都达到非常高妙的一个境界例如有所谓心花不屑，这件作品用了非常厚实的颜料来表现花卉的美，但是仔细看呢，用笔非常的灵巧生动，本来是画家经常描绘的静物，可是呢在无上师表现起来好像这个静物也有了它的生命一样，这是很特别的一种视觉飨宴居然能够让折枝的瓶花产生一种很灿烂的一种生命力那另外更有趣的像石头开会这样子的作品以拟人化的方式呢，将石头展现出它的生命从无声到有声，来讽喻了人的固执的性格，所以实在是非常的有趣，而作品呢整个形式也相当有张力。当然呢也还有其他很多的作品呢却是表现一种轻松浪漫的氛围，又非常的不一样而这一次专辑里面我个人觉得还有一件事情非常的特别，就是呢收录了无上师多年以前没有完成的作品。那我仔细看了一下，也体会了一下这个没有完成的作品不知道为什么特别有魅力。太过奖。薄薄的一些色彩，轻灵的一些笔调，看起来是未完成，可是你仔细在凝视以后，你会发现世界上没有一个风景不是在改变的，而这未完成的作品呢正是象征了时间的流逝，而这个未完成就表现了另外一种真实。于是我们学艺术的就学到了另外一个技巧了未完成就是完成，完成不一定就是完成，你认为的现实其实不一定是真实，你认为的非现实也许是一个更美的真实，这个都是因为阅读了无上师的作品让我们深有所感当然我个人所陈述的这些呢远远没有办法表达这件作品里面的万一因为我发现这件作品里面充满的一种艺术魅力可能不是我们言语所能表达的，于是呢我在这里呢在非常诚挚的慎重的推荐大家一定要拥有这本书，珍藏这本书，阅读这本书，然后享受这本书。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黄教授，非常感激非常感激，讲得好精彩，好精彩，谢谢谢谢，好精彩啊，他讲得好精彩哈，是又那么年轻又会讲话那个有辩才，大概有修行吧大概有修行，不修佛教也是天主教，不天主教也是老教，不老教也是道教，不道教也是也许一贯道孔教谢谢哈，谢谢。好，接下来我们邀请到资深艺评家郑芳和女士要来跟我们分享天意的读后感，欢迎欢迎欢迎。亲爱的青海无上师还有亲爱的贵宾们，好，我这边只是稍微分享一下我看这一本书的一些心得。好，那个我今天要讲的主题是玩出一片大自在，
我觉得青海无上师完全是以他平常心去玩的心态来创作他所有的艺术。好，我感觉青海无上师的天意是直觉的，是感性的，是艺术，是以灵性的结晶。好，然后青海无上师虽然不是以艺术创作为专业，但是他的作品自然而不造作，流露一股清新澄澈的美感。然后无上师的作品不同于一般的学院出身的艺术家，他们大部分都会讲究线条、色彩、构图等等美感造型上面的元素，但是呢，我觉得青海无上师的作品完全是浑然天成的、自成一体的身心灵的创作。而且呢，无上师他本身常常游走在四海的国际之间，他的国际视野跟他本身的留心他的灵修体验可以说是呢完全又不同于一般纯粹成长于乡土的完全没有受过学院训练的素人画家，这是完全不同。因为我以前任教于台北市立美术馆的副研究员，我看到的当代现代的国际上的艺术作品是非常的多，但是呢，我感觉青海无上师完全不同于这种受过学院训练的艺术家，也完全不同于成长于乡土的艺术家。我完全体会到他不同就在他的国际视野跟他的灵修体验所画出来的作品确实是完全不一样，这是我初度认识青海无上师看见他作品的感受。其实我有机缘认识青海无上师才短短的一个多月而已，但是呢，我第一次大概是上个月来到西湖道场看到展示的一些复制画作品，我把我最初的感动就很直觉的表现出来。好，然后我觉得呢，青海无上师他是不受到任何美学框架的束缚，而且他的素材是无限的，题材也是无限的，那作品反而散发出一种赤子之心般的纯真，而且流露出一股别人比较没有的天趣，这是一般的艺术家比较缺乏的地方，他们比较缺少天趣，大部分都是比较往艺术上面去追寻而已，仅止于艺术上的成就而已。但是我觉得青海无上师所给我的感觉不只是这样而已。好，然后呢，我感觉青海无上师他是以平常心来玩艺术，不执着于任何规矩法度，反而玩出了一片大自在。就像我昨天参观的无上师他所开垦搭建的这片西湖的这片人间净土，不见华丽的殿堂，只见小桥流水、竹林花木，一片长满花木深的感觉，充满了残趣。其实我感觉这就是生活美学的创意实践。因为我在台北市立美术馆当时也是负责在推广全国的创意生活美学，我们常常觉得美术应该是没有竹篱笆的，不应该只在美术的殿堂里面，真正的美术其实是我们生活上的点点滴滴的美感的汇整。所以我来到西湖道场又参观了彩虹艺术广场，我感觉这一切完全是符合我以前在台北市立美术馆所要推广的。如果当时我能够提早来参观这一座天意的话，那实在是太棒了。好，谢谢谢谢谢谢。然后呢，我感觉呢，无上师的作品虽然是信笔图绘，而且或者是随性的设计，我们看到了很多天使，或者是作曲作词唱歌弹奏音乐，都是他对天地万物有情众生的抒情感念，也是来自他心灵自由解脱之后的创作。我感觉是具圆满又具足，然后带给人们的不只是美感上面的一种心灵上的喜悦，我从画作上面也感到一份慈悲，一份宁静。然后呢，我觉得青海无上师他说每件作品的灵感都是来自天国，可知无上师的作品完全是来自天国，而不是后天刻意的培养训练。因而呢，我觉得这本书给我最大的启示就是我们每个人其实都可以创作，然后呢，只要我们还活着，
我们呢，只要能意识到我们本身就是圆满具足了，拥有一个活活泼泼的生命体，一颗纯洁的心，其实呢，每个人都可以无条件画出、唱出、舞出我们生命丰盛的花朵。最后，我感觉呢，青海无上师他的本能就是一件艺术品，真的哈，真的，因为我觉得呢，无论他是素朴的装扮，或者是华丽的扮装，他是无框无限的一个人，他是美在一身的灵性光华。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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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就是一只那个什么艺术品哈，那这样我们也可以卖哈。我们问问我们同修们，肯不肯让卖给那个别人呢？我们不要，师父，我们舍不得。不要好，不要，我们就不卖了。谢谢师父。师父是我们这世界上最宝贝的艺术品哎，最宝贝就是世界的人类跟那个众生嘛。谢谢师父，谢谢，谢谢两位，不认识，不过对我这么信仰，这么有爱心，谢谢两位贵客。也谢谢师父。那接下来我们更期待的是这本书的作者青海无上师，我们最敬爱的师父，跟我们分享他在整个艺术创作的过程当中的一些心得，以及在创作的过程当中发生的一些有趣的故事。师父，请您跟我们做一些分享。谢谢，谢谢，谢谢两位 MC。事实上哈，两位我们的贵客讲得太好，我差一点相信他们哦。我认为我真的很有才华呢。因为师父画画的时候，我就画给自己看嘛，而且又没有那个训练啊，认为不怎么样。想不到还得到那两位专家的那个信的，得到他们的信，让他们合意，我觉得非常，非常，真的非常荣幸，真的是非常荣幸，我相信他们就好了，相信那两位专家就好了，因为谁能够评论？谁能够比他们评论好呢？专家的人才懂得评论呢、啊。我根本艺术也不懂，我自己画，真的是像他讲一样，像一个小孩子一样啊，喜欢画出来，因为喜欢画吗？就像啊，我们女孩子有时候喜欢打扮出去这样子。我喜欢画，我就画。没想到各位欣赏，这么有爱心对待。Thank you so much。我真的还觉得好惊讶，好惊讶。能够得到各位的那个欣赏的那种程度啊，真的很荣幸，真的很惊讶，还是会惊讶的。OK， 谢谢各位，谢谢爱慕者，谢谢同修们拥护，还有给我那种欢迎的感觉，而且这么辛苦，把这些艺术品，这几年所谓的艺术品啊，创造成一本书，贡献给世界。如果没有他们那么真心的拥护心哈，我也许会太害羞了，不会把自己的这些东西
展出来 给外面的人看的。同修就没关系嘛。我们平常在越南就说如果妈妈唱歌的话，小孩就会拍手这样子。所以我们同修如果他们赞叹是不是不赞叹无所谓。没有想到可以给外面的人看的。谢谢大家拥护哈。谢谢各位专家欣赏。Thank you. 谢谢师父与我们的分享。师父，接下来现场的贵宾有几个问题想要请教您。Yeah, 欢迎。好，首先我们欢迎喜马拉雅自然文明保护协会志工企业家叶小姐来提问。你好。你好，真的是太感动了。欢迎来西湖我家。谢谢谢谢。从刚刚一进来到现在，从刚刚看到那个天舞的表演跟那个天籁的那个声音，让我一直感动流泪到现在。那其实在这么奔放的就是说丧失的一个艺术创作，可是却运用不同的方式去呈现它的美跟它的力道。那当然这中间是包括生活美学还有艺术跟创作的部分，所以对这整个台湾整个人类的贡献真的是无与伦比，让我真的好感动。那因为我个人是在这个西亚拉玛自然文明保护协会，我们希望就是说在由我们领导者杨文德博士所推动的新疆的一个再恢复到它原来的风貌。那当然因为现在新疆的部分已经是变成荒漠，所以我们的计划是要将那个地方绿化而变成原有的森林，甚至变成一片花海。所以对于这样的一个计划，我们当然也希望恢复到中国历史那个敦煌丝皇之路，就是说让敦煌这样子的一个思路可以再展现那个艺术的最高境界。那我可不可以请教我最敬爱的上师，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以您这样一个资深又这么伟大的艺术者，你能不能告诉我，就是在这个富裕计划里面我们怎么样一起来完成这样的一个拯救地球。谢谢。我们拯救的地球有很多方式了，不过我们能做什么就做什么嘛，啊，那个环保的人呢，他就去跟人家鼓励环保的方式，我们艺术家用艺术来告诉大家要珍惜我们地球的环境，不然等一下危险，然后失去我们这个地球的家是很麻烦。当然更麻烦为了小孩。我们要保护这个地球，不管是艺术家或是无艺术家。事实上我认为所有的人都是艺术家的。就是有一些人他知道怎么表达，他写诗，他画画，他唱歌，有一些他就欣赏别人的画画，欣赏别人的诗，有一些是画自己的，也是艺术家。我们女孩子多数都是艺术家的，能画化妆自己就是艺术家的。然后男孩子也是艺术家的，不管他有没有画画，不管他有没有写诗，他会欣赏的。有时候他默默欣赏在心里面，他不想表达，事实上表达出来免费是最好的方式。有时候我们这种世界冷漠的语言呢，或是冷漠的这种笔啊，或是墨啊，不一定能够全部表达我们内心的感受。就是有人忍不住他表达出来，能够把自己的那个天堂的灵感呢，描述一点点，这样像我那样子哈。事实上哈，很多人都会画，很多人都会写诗，就是他不认为他能够这样子。如果他试试看，他就会了。
哎，所以师父就我就认为我自己画的没怎么样，不过大家就心想呢啊，然后因为他们心想，他们觉得师父能画这么容易，他自己也会，然后他自己会有自信出来，然后表达自己的内心。因为艺术哈是中性的，就撞到别人的心比较容易啊，我们沟通比较容易，用艺术比较容易，因为世界语言太多了。不过音乐啊、诗啊、画画根本不用语言，人家也可以欣赏的，念出来人家就喜欢，唱出来人家就很那个开心。有一些语言我根本不懂，我本人啊，不过听他们唱歌，哦，心里好漂亮，觉得好漂亮。那画画呢，不用语言的，法国人画也好，英国人又画，我们也喜欢。所以很多画家，他们不同的国家，不过整个世界都欣赏的。所以艺术也是蛮重要，表达我们内心的感觉。所以艺术家目前哈，最好就是用自己的才华，表达自己的那个主意啊，让大家欣赏我们自己的艺术。不过从那个艺术方面呢，我们可以发表出来说我们要成就地球的，用那种表达的方式，环保的表达的方式，也要美化世界，也可以给别人欣赏，也可以感受到我们那个世界很神奇的情况。因为讲过了，艺术就是中性的，就可以冲到别人的心，不用时间，不用空间，不用语言，不用任何的别的那个第三者的帮助。好，谢谢。谢谢师父。接下来提问的是2007年中华民国百亿年画首奖张新成张老师，欢迎张老师。哎，师父好。你好。不知道为什么看到师父心跳好快哦，啊，好像看到心爱的人一样。哦，谢谢。刚才听完两位艺评家的这个评论之后呢，我有一个问题想请教师父哈，就是在观赏师父的画的时候，会随着师父的画的不同主题呢，会有不同的感受哈。像我观赏那个文心兰这幅画的时候啊，感觉心情很雀跃哈，就好像那个心啊会随着里面的花朵在跳舞啊。那观赏这个简单喜悦这幅画的时候呢，感觉那个小草真的是在这个阳光中呢，迎风摇曳哈，然后心情非常的愉悦这样子。那所以请问师父哈，就是这么美的艺术创作，是不是跟我们灵性的修持有关系？然后它可以让人们呢彼此能够心灵交汇啊？谢谢。啊，就是艺术。根本不用语言，啊，艺术不用经过任何的解释的方式。比方说英文、中文，我们不懂，我们是需要一个那个翻译人员的。不过艺术根本不需要，你看那幅画，你就感动这样子。哎，有一些看的画画就会掉眼泪，哎，有一些听音乐，即使不懂语言，也会很有那种很神圣的感慨，啊，心情就不一样。也许激动，或是也许感动，或是也许那个突破一些成见的困难。所以艺术非常非常重要，艺术是最好的。有时候我听音乐哈，我听那个念诗哈，然后这个节目结束了以后，我就非常感慨啊，觉得啊，这个节目怎么那么短？如果能够继续多好。然后，如果我们能够天天活在这种诗人或是艺术的那种世界，多好多好的，觉得很感慨了。因为我们这个世界有时候
世俗在外面跟诗跟音乐都不一样，比较粗，比较粗鲁，比较粗糙。让我们听诗听音乐的时候，哦，觉得这个就是我要的世界，是吗？哎，这个就是我喜欢这种生活的方式，那个就是我，我就是这样子，我是这么浪漫的，我是这么温柔的，我是这么高等的一种众生，我就那种人格就是我了。我们很简单把自己那个瓶子认得出来，经过那首诗或是经过那本音乐，经过那幅画，我们觉得啊，那个就是我了。我怎么天天不一样呢？我就是本来是这样子，怎么活在这个世界就变有时候不这么浪漫，不这么斯文呢？觉得对自己好可惜好可怜，是不是这样？所以还好有一些艺术给我们偶尔忘记这个比较粗糙的那个世界，让我们回去我们那个小孩那个本心呢，心想一下几颗几秒天堂的那种感觉。艺术是很重要，没有艺术我们活不下去的，没有好的音乐我们生活会一定很苦闷的，没有浪漫的诗歌曲或者诗文，我们一定会没有办法认得自己在这种粗糙的情况，也没有办法记得或是提醒自己回来这种浪漫的温柔的文雅的漂亮的这种境界。所以谢谢很多艺术家诗人音乐家让我们生活还可以过得去。我谢谢他们，谢谢你，谢谢，谢谢师父，谢谢师父针对这个问题的回答。接下来要提问的是来自于彰化的书法名家，曾经得过国际金额奖的书画大赛特别金奖的书法名家周逸静周先生，我们请周先生提问。谢谢，谢谢周先生光临。师父好，大家早。早。我下面有一个问题啊，请教师父。昨天我在西湖的导览中，我发现了这里最特殊的一种情况，就是保留我们原来山林的一个面貌。Yeah. 到处都是青翠的树木。是。跟树林。这个非常的难得，也非常的难见。我请问师父，你的艺术创作的灵感是不是跟这一片大地美好的景象有所关联？然后呢，我请你在对人类的文明艺术跟自然环境的保护给我们一些指引，谢谢。Yeah, 谢谢您欣赏我们这个地方啊，就来看看我们嘛，继续过来那个看看我们地方，我们的家，看看我们那边的小孩嘛啊，谢谢。当然哈，我们呢，不管是艺术家或是不是艺术家，每个人真正的就会欣赏这种自然的美丽。我觉得天地教化出来所有东西本来就很漂亮了啊，就是后来我们就盖房子啊，然后盖这边大的楼，盖那边大楼，因为人越来越多啊，需要房子，需要多地方，为了下雨啊，太阳啊等等，所以很多地方有时候被破坏掉。我们在西湖能够保管多少防保我们就保管，特别我有招待大家嘛，不可能破坏那个情况，要美化不可能破坏，即使美化也要叫那个原来这种风景或是那个
四周围的境界，让我们跟着自然美化就对了。不可能多弄那个那种摩登太多了，摩登的那个什么房子啊，或是 building 建筑物，不能太多那种现代的那个建筑。我们跟着那个自然嘛啊，所以您如果到处走就看，就是即使我们盖很多山洞哈、啊，看不出来的，看不出来的啊，都就跟山呢。变成同一体的，所以你总挂的看好像都没有破坏任何境界，都没有动任何地方，好像跟以前原来一样，我们来了住了很多人，就跟没有人住一样，而且比以前又更漂亮。因为有时候自然很漂亮，不过有时候那个山坡啊没有人照顾，也会会被那个毒石流下来哈，然后树木也被破坏，或是有时候台风来也破坏一些比较软弱的树木，所以我们从那个地方就种更多的树出来，又更大的，又更漂亮的，给它更强壮的，又保护那个地区啊。有时候盖那个挡土墙也弄一种自然的石头，哎，不要太硬邦邦的水泥等等啊，我们能够哪里能照顾就照顾，因为我们爱美嘛，爱善爱美，多数的人都喜欢那个自然的境界。所以我们有时候人家住在城市哈，住在城市地然是高楼啊，有什么冷气热气什么都有，就很方便。不过啊，度假的时候就喜欢去那种自然的地方，是不是？那草岸那些海边啊，或是那个大帐篷啊，所以大家都真的很爱自然啊，就是没有人有空能够那么详细照顾，说我们能够照顾我们照顾吗？为了大家保护这个环境啊，也能弄更美，不可能弄更丑就对了。我喜欢那个自然的简单的美丽的风景。谢谢周先生欣赏哈。我们这样足够了啊，根本也不需要盖那么多了。当然盖一些也一点点简单，给大家那个淋雨的时候，小孩淋雨的时候可以躲雨，不过平常就够用了，不用盖啊。谢谢。谢谢师父。接下来是有一位诗人想要借由今天的盛会对这个盛会有一个特别的献礼。曾任教育部国台语教科书编辑审委员，出版中英对照儿童有声书、有声诗画书籍等50多册，现任中华民国儿童文学学会监事的林武宪先生，要用台语来为我们朗诵师父的诗 When you said you love me， 当你说你爱我。你说你爱我的时，我所有的悲伤随无去，我爬上天，亲像山顶的天鹅，飞啊飞，一直飞。我的手予你牵条条，我的心唱歌唱归眠。天星闪闪烁烁，月亮嘛开始跳舞。这美妙的时刻，是毋是会留真久？这尼啊美妙的时刻，是毋是会当留真久？起行咯，咱来去，系时间永久，爱情永远，感情拢未停止的所在。这条美妙的情歌，全世界同齐来唱，咱的爱久久长长，卖讲要离别，卖予我孤单，咱永远来做伙。同齐享受拢未褪色的美梦。哇哦！
多谢。多谢。Thank you， 谢谢谢谢，多谢多谢，谢谢这么漂亮的翻译，谢谢谢谢。哦，真的好美哈，台语好美哈，每一个语言都好美。这个彰化的林武宪林老师是非常有名的儿童文学作家以及诗人哈。那今天呢，我们把师父的英文诗翻译成中文，那林老师呢，在看完师父的诗作之后，心里非常的感动，所以呢，他突发奇想，他说他想用福尔摩沙的语言来将师父这首翻译出来的中文的诗作念成台语。那我相信这是一种非常好的文化交流。是是，我们用福尔摩沙本土的语言来朗诵一首由英文翻译出来的中文诗作。我们再一次谢谢师父给我们这么美的诗作，也谢谢林武宪林老师。做得对，做得对，呵呵，做得对，应该尊重本土的语言。接下来我们还要邀请经常在素食方面非常有研究以及进行素食烹饪教学许多年的苏富佳苏女士跟我们做提问。师傅您好。你好 Madam 傅佳苏。我常常看这个无上师电视台，每次看师傅讲这个煮的菜呢，就像艺术品一样，又自然，然后又快，然后呈现出来呢，它就是很自然、很随性的，所以我非常的喜欢哈。那我和我先生呢，在福尔摩沙台湾从事素食教学的工作很多年了。那每一次上课的时候呢，我都会把师傅这个讲的笑话呢引述哈，讲给学生听，那大家呢都非常的开心，也很喜欢哈。请问师父，我和先生做的这个素食教学的工作呢，是是对地球有没有帮助？还有没有需要注意和加强的地方？请师父开示。谢谢师父。谢谢谢谢谢谢我很高兴你们欣赏我那么简单的那个煮饭的方式，我这些简单煮饭的就给小孩的，让他们学生啊可以学习知道素食是很简单的。而且两位哈，做素食的还有教人煮素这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如果吃素的话会帮助世界，非常非常帮助，那个可以拯救地球的，而且也可以减少那个9亿2300万人饿死的人数，整个世界去年的不少的，今年还有更多。还有我们这个战争哈，所谓的那个战争也有那个灾难，都是因为不够饭菜的关系啊那个自然的原料缺少，所以大家不安心，所以才去打仗啊。如果你肚子饱了，东西很安全了、啊、几年用没有用完，你不可以出去想抢人家的啊。还有每5分一个小孩死的，为了肚子饿死的。还有目前哈，我们有2500万的那个所谓的不是经济的难民，气候的难民，意思说他们因为世界暖化啊，还有海水降高，所以自己的地方要离开，没有土可以更改，而且那个自己的家、自己的国家了，有时候整个国家都被沉下去的，所以要搬到别的国家去。有的是搬到别的岛去，有的时候搬到别的地方去。我们有2500万那个所谓的天气的难民，好多好多事情啊！哦，目前我们有大概18个海岛啊，
有一些海岛是就是国家嘛，沉下去了，已经消失了18个，完全消失。到目前那个能够找到了啊，能够被报道了，就是18个已经消失了，完全不见了，不能住，没人住了，消失了，沉在那个海里面了。还有40个正在那个沉下来的当中，有一些沉一半了，有一些2/3已经沉到海里面，有一些快沉下去了。还有哈，我们有2000海岛在那个亚洲那边呢，也是开始沉下去了。很多大的国家、大的城市，比方说杜拜，已经开始危险了。很多海岛，很多那个国家哈，他们呢科学家限料说15年到40年以后也会消失的，全部消失的。因为他们现在哈房子哈地哈农田哈等等已经被海水漫走了，沉下去了。所以15年以后、20年、30、40年以后，那些就一定是不见了。目前是开始而已，开始摇进去而已。几年以后就不见了。我们世界已经有一些地方真的已经末日了。不过因为我们看不到，不是通通看的，所以觉得还安全。不安全了，也许会轮到我们下一站哦。所以吃素的人啊，或是照别人吃素的、推广素食的人，就是成就世界的人啊，功德真的无量啊！谢谢两位，还有谢谢别的人啊，我认识，我是不认识，推广素食或是参加素食，你们都是救世人啊！谢谢上帝保佑你们 ，Thank you， 谢谢师父，我讲不完了。我讲不完了。各位如果想知道详细的话，我们在那个 suprememastertv.com 都有存档一些最近的对世界那个环保的，还有世界被猥亵的，或是世界那个末日那些地方，都可以多参考。谢谢。谢谢师父。客气，不过我可以顺便讲哈，台湾的人哈，目前世俗很多，我特别谢谢佛尔摩沙的佛教的和尚、佛教的团体，因为佛教和尚、佛教的团体都是推广素食嘛，呀、yeah ，还有我特别也要感谢一贯道的团体，因为一贯道也是推广素食嘛。啊，我也特别谢谢道家，一些真正的道家推广素食，自己本人也是素，又推广素食。孔家啊，孔雪啊，我多数都谢谢，还有政府人员、总统、总统夫人，很多各位的镇长、县长等等都有出来推广素食。哦，我每次看好感动，好感动，好想念台湾。希望有一天，也许我们台湾的就是第一个世界完全世俗的国家啊，多好哎！想象一下也好吗？会的，师父，我们一定会努力，让福尔摩沙成为这个世界上第一个素食王国，世界榜样第一。我们大家一起加油，我们一起素食环保救地球。是，我也做梦这样子，我常常做梦台湾变成第一个素食国家，一定会美梦成真的。哎，做榜样给全世界看。如果这样子，我马上就回来了。哇，太好了！我们要赶快吃素环保救地球哦。师父，我们等着你回来哦。我也很想回来，就是目前这边有事，该吗？呀。他们嫉妒了，说我住在台湾太久了，快变成那个本土人了，就要跑到别的地方做，平衡一下。好，谢谢师父。
Some of the benefits of a vegetarian diet: lowers blood pressure, lowers cholesterol levels, reduces type 2 diabetes, prevents stroke conditions, reverses atherosclerosis, reduces heart disease risk 50%, reduces heart surgery risk 80%, prevents many forms of cancer, stronger immune system, increases life expectancy up to 15 years, higher IQ, saves 70% of the total cost of $40 trillion for reducing global warming, uses 4.5 times less land to grow food, conserves up to 70% clean water, saves 80% of the cleared Amazonian rainforest from animal grazing. A solution for world hunger. Free up 3.4 billion hectares of land. Free up 760 million tons of grain every year, half the world's grain supply. Consumes one-third fossil fuels of those used for meat production. Reduces pollution from untreated animal waste. Maintains cleaner air. Saves 4.5 tons of emissions per U.S. household per year. Stop 80% of global warming. Plus more. 接下来要提问的是徐永进先生，徐先生是观光局台湾 logo 书法原创艺术家，欢迎徐先生的提问。哇哦，荣幸。好，亲爱的，亲爱的吴上师，昨天我到这个西湖的后山去看，我觉得，一根竹子。 一棵树都觉得很自在，得到非常大的一个尊重，觉得很自由，很舒服。嗯，我请问师父，一个艺术家，当他创作得到一个喜悦，和那个修观音法门所得到的喜悦，是不是一样？ 再其次是，我们是不是可以以创艺术创作来修行呢？谢谢。可以，就是也许有时候等级不一样。如果想把那个艺术当做一个修行法门的话，也很好。任何的方法，如果让我们能专心，还有高兴做的时候，那个也是一种打坐的方式。不过要是说要疼爱众生，要环保，要保护地球就可以了，不一定要跟那个所谓的 Supreme Master 金海五上师学什么，自己要当好人，是说帮助别人就 OK 了 <笑>这样我就高兴了，<笑>我也感激不尽了。<笑>不过我们在打坐修行，看到那个天堂的境界，看到佛土，跟我们那个画画的时候，比方说画画的时候，感受那种内心的快乐，那个不太一样，两个不一样，一个是比较精神的那个高兴快乐。 情绪，画画，学识，等音乐，是一种情绪的满足，精神的快乐。那修行观音法门，就是天堂的快乐。<笑>我们去佛土的快乐，我们离开这个肉体一阵子了，可以飘到天堂或是佛土那边去，跟别的更高境界的人沟通。 跟别的众生学习，跟佛徒学习，跟耶稣学习，跟高等的那个师父的学习，那不大一样，不过既然那个我常常说，艺术家就是一般圣人嘛，那其实这样子，我们要施书环保就好是就 OK 了，然后要去天堂学习，要跟那个圣人沟通的话，要去观音法门就 OK 了。 如果不要的话，就要环保、施书、做好事。谢谢，徐先生。谢谢师父。师父。
接下来我们再还有一位贵宾要介绍给您，她是国际知名的国画家王秀萱女士，女士欢迎她。完全没有准备，完全没有准备。今天能够到这个西湖道场来，对我来说是这个，我很意外，不过我很乐意能够看看，能够到这里边来，同时能够看到师父，虽然是我们有一点点距离啊。刚才师父讲到这个艺术方面，因为一直都是讲这方面的艺术这个题目啊，在我的一知半解的了解啊，这个是，反正艺术这个东西，我想它是属于天然的，它不是完全是后天技巧方面的事情，所以这个跟心灵，跟这个整个所谓天然啦，这个自然界了，跟这个什么啊，所以我们跟这个很自自然然的这个，它能够这方面有沟通，它是属于心灵的，师父您觉得对吗？对对对对，多数都是天然的，呀、yeah ，天然的跟学的有两个不太一样。谢谢师父以及现场的贵宾，今天和我们做天意分享的连线。现在我们要请师父跟我们宣布天意中文版的新书首卖开始，并且举杯庆祝。我们请在场的所有贵宾、艺术家以及我们的同修好朋友都将我们今天准备的东西拿起来，我们要跟师父透过视讯连线一起举杯庆祝，祝福天意这本新书全球畅销，宣布了。谢谢师父，师父我们一起举杯庆祝。好，那让我们一起说来，祝天意全球畅销，一二三，祝天意全球畅销，谢谢，一定会了。干杯。谢谢，谢谢师父。我们为每一位贵宾都准备了一本师父的新书天意这本书，而且在昨天晚上就已经进入了这个天意新书的讨论会，有许多的艺术家他们非常喜欢师父的创作，特别是能够见到书中所有师父的艺术品，让他们非常的感动，他们非常喜欢，他们太慷慨了，太慷慨了。而且这些艺术家也做了很多的回馈，有些人写书法，有些人念诗，有些人现场作诗，还有人画了一张非常美丽的甘露河，是画水彩。他说他非常喜欢师父设计的这条甘露河哦。哇哦，大家昨天很欣赏那个 party 哈、啊，是对的，师父，我们等你回来。太好了，太好了。昨天贵宾们呢非常喜欢我们西湖道场，我们进行了一个星光晚餐，而且跟贵宾做了西湖前山跟后山的导览、啊、他们很多人都觉得非常的感动，非常喜欢师父，所以今天能够亲自见到师父，相信他们一定是非常感动，是不是我们的贵宾？是，我也是很感动，感动。谢谢大家光临哈，随时可以来的看我们嘛， OK， 当自己的家、yeah、艺术是对了，不过没有那个奢侈豪华的房子招待客人，不过我们台湾小岛嘛，不能哪一个都建出来，所以只好就这样子啊、我们该那个山洞就住得很高兴啊，我们多数都是住家人吗？住简单，祝大家心想快乐哈！谢谢师父，谢谢师父。师父，你可能不认得这个地方了，因为呢，我们像你一样，把它呢在这几天之内，像魔术师一般，把它变成这么漂亮的一个主展场。它是原来我们的贵宾用餐区，
我们希望师父的新书《天意》能够像前面几本书一样，都是 top number one。谢谢，预定的 number one best seller。有一个，我希望大家欣赏这本书，因为他们真的弄很漂亮，很有爱心弄出来的。是，谢谢师父。我感谢各位贵宾，目前我们的地方，还有自然美丽的地方，来这边看大家，而且过夜呢，而且心情这么慷慨。既然我不本人认识，不过给我很多鼓励，很多爱心的那个评论啊，我觉得非常荣幸。而且，哎呀，大家太辛苦了，在这个地方没地方好给大家住，又来又留一个晚上，然后又这么早又起来，不好意思，谢谢了，谢谢，很谢谢啊。还有谢谢组织人员，今天这么辛苦，一定整夜已经好几天已经准备了，不是说今天才上台而已。谢谢大家，用功努力啊，谢谢。谢谢这几位台湾的苗栗常住，想到这个出这本书啊，因为对我这真的很惊讶的一本书。我看的时候我还觉得哇，他们弄得好美好美，是蛮漂亮，我是很感动啊。他们真的很爱我才能够想到做这样子，而且非常很爱师父，很爱西湖的道场，才能够写起来，还有弄起来这么感人这本书，还有写起来漂亮的那个文章啊。我顺便谢谢大家，还有谢谢所谓的常住那边，大家一起来工作拥护，才能够有这今天，还有这本书给大家欣赏。还有他们 video team 那边也有准备一两个 DVD 了，也许还没出来，不过我看了一些了，好漂亮，好漂亮。像刚才那几分嘛，那有说明出来几分钟有没有？哎，还有更多呢，我看的哦，好高兴，好高兴。他们非常非常爱那个西湖，才能这样做，而且也我有感觉，他们也有爱我。有没有爱我？对，师父，我们好爱你，我们真的很爱很爱你。我也很爱各位，很爱你们，特别常住，因为我们同甘共苦好几年了，我会很想念他们啊！谢谢大家哈！啊，继续快乐的法会下去。哎，那书本欣赏 ，DVD 也要欣赏 ，OK？ 谢谢，谢谢。上帝保佑，谢谢谢谢师父，上帝保佑各位，上帝保佑台湾，上帝保佑地球。感谢感谢师父。那今天呢，我们非常的谢谢各位贵宾，还有我们的同修好朋友，能够一起聚集在这么漂亮美丽的西湖道场。这个道场呢，相信在大家经过一天半的这个艺术之旅之后，我想我们可以称它为福尔摩沙艺术家之家。我们谢谢师父给予我们一个不但是修行的净土，而且是一个天然的美术馆。我们也欢迎许多的贵宾、美术家、艺术家，各界的贵宾都能够到我们西湖道场来感受师父这些来自天国的灵思。也祝福各位在阅读《天意》这本书的时候，都能感受来自天国的艺术、天国的美丽。谢谢大家。